這是一個需深思的倫理問題。政府以懷稅於民、共享經濟成果之名，向全民無差別普發現金，但齊頭式的平等，更深層的事實是，因此舉債2360億元，最終由下一代承擔償還義務。以平等為名的普發現金，現行的共享，是以未來的負債為基礎，是否真正達成社會正義？其實，這正是馬克思式的虛偽在台灣政壇上演，而最終受害者是那些無法選擇的下一代。大家好，歡迎來到知定講堂的啟蒙論壇，我是郝廣才。阿葉，你覺得人窮有沒有罪？沒有吧。那窮人想過富人的生活有沒有餓？應該也沒有。那問題是什麼？人窮卻想任意花錢，但又拒絕工作。如果別人賺你的錢是貪婪，你搶劫別人的財產卻叫平等，這樣有什麼正義？一點都沒有。這世界的問題不是人知道的太少，而是人知道太多假真理。是的，要讓一個人相信他被騙了，遠比讓他受騙還難。騙子能騙人多久？能騙多久時間，這要由傻子決定。來說個真實的故事。卡爾是1818年出生在普魯士的猶太人，他爸爸為了做律師，放棄猶太教，改信基督教。當地以基督新教路德派為主，在他們一般言談中，猶太人等於守財奴、奸商，猶太人因此備受歧視。卡爾曾說，猶太人的世俗宗教是生意，世俗上帝是金錢，金錢貶低神，把神變成商品。就算有一位年輕女士的善良感動我，但她有令人厭惡的猶太人特徵，最終還是個最醜陋的人。哇，他是真的這麼痛恨自己是猶太人啊？卡爾的爸爸希望他將來成為律師，但很擔憂他邏輯錯亂，更擔心他亂花錢、亂喝酒、亂打架，剛上大學就跟人決鬥。他媽媽擔心他生活髒亂，一再寫信叮囑每周要打掃房間，至少要洗1次澡。這麼大的人，連洗澡都要媽媽管，他有聽父母的話嗎？沒有，父母的話他當耳邊風，也從來不回信。只有跟父母要錢花時才會寫信。他只在波昂大學讀了法律1年，之後轉去柏林大學讀哲學。但他天天曠課，眼看着如此下去，猴年馬月都畢不了業。覺得是他23歲寫了德摩克利特和伊比鳩魯的自然哲學差異1篇論文，居然拿到耶拿大學哲學的博士學位。但是他並沒有在耶拿大學上過1堂課啊。哇，這學位的水不知道怎麼灌的。所以他想教書，沒有人要請他。24歲在科隆萊茵報當記者，他寫的文章冗長，而且雜亂無章，能把4頁的報道寫成45頁，還拒絕刪減。但他的問題很快就解決了。為什麼？因為報社被政府查封了。這時他想，正好可以離開庸俗的普魯士，他決定要去巴黎。沒錢怎麼去？他和貴族千金珍妮結婚，珍妮帶來一筆嫁妝。花都巴黎是花錢的首都啊，但再會花錢敗家的人也很難理解他花錢的邏輯。這什麼意思？他買了一輛豪華馬車，但沒有買馬，也沒有雇車夫。那他買來能幹嘛？這我也想不通。後來他創辦了德法年鑑，但是創刊號也是熄燈號，只出版1期就停刊。又被政府查禁了嗎？不是被禁，是和夥伴鬧翻。但他因此結識了弗里德里希，兩人同樣崇拜黑格爾。弗里德里希出身貴族，他家有大紡織廠。他把卡爾當神，自稱是神的第2提琴手。結果卡爾在報紙上攻擊俄國沙皇，被法國驅逐。此時比利時同意讓他入境，條件是不可散播政治言論。但他和弗里德里希在布魯塞爾發表一份宣言，比利時就趕他走。
法國也下逐客令，普魯士更拒絕恢復卡爾的國籍，他只好跑去倫敦。英國讓卡爾居留，但不給他入籍，卡爾從此無國籍。沒國籍應該沒什麼了不起，沒錢才是大問題吧？對，卡爾太太帶來的錢已經見底，他在筆記中邊記賬單邊抱怨：肉店、鞋店、書店太貪，麵包、牛奶、煤球、藥品價錢太高。他寫信說：1周來我無法出門，因為我的外套壓在當鋪，欠債吃不起肉，太太女兒生病，請醫生付不出藥錢，全家靠麵包和馬鈴薯充飢。女傭海倫和太太女兒同睡一張床，他積欠女傭工錢，還把海倫肚子搞大。這麼窮還雇女傭，這卡爾太奇葩了。阿葉，你如果沒有錢時會怎麼辦？我當然會去工作賺錢。但卡爾拒絕工作，只想等別人寄錢接濟。曾經，卡爾有個崇拜者死後，留遺囑給了卡爾850英鎊，這筆錢足夠他過5年。但他拿到錢不先還債，而是先去度假。他太太說：“雜貨店、肉店、麵包店，人家覺得我們有錢去度假，但欠錢不還，看起來像騙子。”這不是奇葩，這是懶廢渣。他的7個小孩個個營養不良，缺醫少藥，4個病死。小兒子2歲就死了，也沒錢買。房東看不下去，借他2英鎊辦後事。他還怨人家算利息，但房東卻1年35鎊的房租都沒收到過。這種廢渣為什麼還會有人捐錢給他？因為弗里德里希跟同志說，神在寫一本改變世界的書。卡爾為了理想已經破產，他不是在大英博物館的閱覽室，就是在當鋪。弗里德里希慷慨給神錢，其他同志也跟隨奉獻。那最後書寫成了嗎？1867年9月14日，書在德國出版，印了1000冊，4年才賣光。俄國審查官說，這本書不用進，沒有多少人會讀，能讀懂的人更少。到底是什麼書？就是《資本論》。懂了，原來卡爾就是馬克思，弗里德里希是恩格斯，對嗎？對，這一本書點燃革命的火種，改變許多國家的歷史。越窮的地方受影響越大，有多少書宣揚它，就有多少書反駁它。我們來看看馬克思自己說的話：共產主義一句話概括，廢除一切私有財產。我的人生目標是推翻上帝和摧毀資本主義。換我也來說2句。馬克思說，和平就是不存在對社會主義的反對。民主的人性觀是錯的，因為它是基督教的。又說，基督教宣揚懦弱、自卑、屈服、謙卑是所有下等人的特質。革命後，每一個臨時政治體都要獨裁，充滿活力的獨裁。我們沒有同情心，也不祈求你的同情。當輪到我們時，我們不會為恐怖行為找借口。我們絞死的最後一個資本家將會是賣繩子給我們的家伙。我們的任務不是了解世界，而是改變世界。我什麼都不是，但我必須成為一切。如果有什麼能肯定，那就是我自己不是馬克思主義者。最後一句說得很貼切，他仇視商業，卻愛買東西；他厭惡金錢，卻愛花錢；他說勞動神聖，卻拒絕工作。擁護馬克思的人根本讀不完《資本論》，反對他的人倒是讀了好幾遍。你有《資本論》嗎？我也有《資本論》3冊，我真的有讀。每當想睡卻睡不着時，就拿起書，隨便翻到哪頁開始讀。不是3頁，不是4頁，只要讀過了第5頁，就會很想睡。一定要認真讀哦，越認真，越能消除一切清醒，真實不虛。那我也來試試看。你怎麼還沒開始讀就睡着了？